这棵金合欢树有一个神奇的能力，每当有动物靠近时，它就会发出嗡嗡嗡的响声。这种声音并不是在传递什么信号，而是它面对食草动物的自保能力。对于这种声音，就连大象这种大家伙听了都直摇头。然而，这种声音并不是天生的，而是后天有人给它制造的，制造者就是它——黑色举腹蚁。举腹蚁首先会在树刺上啃出一个洞，这个洞并不是随意啃的，而是通过触须测量后有着完美角度的。这样，每当有风吹过时，风就会从洞中贯穿，形成嗡嗡嗡的响声，从而吓退想要吃它的食草动物们。作为回报，金合欢树会让蚂蚁们留下来安家，并分泌一种糖分供它们享用。这一棵金合欢树就能容纳5万只蚂蚁在此驻守，就宛如一座空中堡垒一般。然而，金合欢树的声音也有失灵的时候，长颈鹿对这种声音就有免疫效果，因为它们的耳朵不好使。蚂蚁们为了保护自己的家园不受侵害，就只能派出先锋部队，跟比自己体型大158000倍的敌人进行抗衡。可他们的视力很差，根本看不清敌人的方位在哪，但他们却有着超敏感的震动传感器。当长颈鹿进食时，产生的震动就会传入它们的腿部，通过这些细微的信号，就能找到长颈鹿最薄弱的地方——它的舌头。它们首先会在长颈鹿的舌头上撕咬一番，如果效果不佳，便会举起自己硕大的腹部，喷射出强有毒的乙酸，这也是它们名字的由来——黑色举腹蚁。长颈鹿虽然聋，但味觉还是存在的。在感受到味蕾的刺激后，它只能选择骂骂咧咧地走开了。这场战斗，蚂蚁们最终也取得了胜利。胜利的背后也牺牲了很多勇士，但他们的牺牲是值得的。他们的牺牲换来了后代们的幸福生活。